请阿姨，我走到镜头前面，你看一下，有吗？所以我走不到二十秒，有吗？那我抽了这么久还没回家，像底类的不止二十秒。如果有它的力量很强，告诉你，这样不止二十秒。是不是？它会测是很自信，揣测那样都分成了心理状态。哦，看吧，这个也是跟环境有关系。你看你这样放的，哇！我刚看到，这个哇，这叫做什么呢？好吸引人啊！对呀，哦，赞！加油，要争取。你看我再来是站着的。我连那个都不知道，紧张到体力装。少来，真的啦！啊，对，喝水，喝水。找到位置哦，十一，因为一排总共只有八个。好，
来，二十一，二十一是谁？来，二十一是杜文杰啊，杜文杰来好。杜文杰，快点，来十学分。谢医生，怎么办？高百杰，有没有来不百婷？你来中红颜。嗯。可以删掉你的参赛资格吗？我去外面问一下。那你是十八吗？你不是十八啊。等一下，给现在先上去吧。对，他拿错了。现在不能按哦。等一下，是先发。为什么是十八？嗯。二十六号郑光浩，二十七号孙敦美，二十
式的时候，总共一二三四，那你要看的上面要按什么？我说开始再按，然后你按的时候顺便帮我检查你的号码，你按下去的时候它有没有变颜色或是稍微大一下，可以吗？它是会变大。哦，好，试试看，来第一个，请按一。好，再来下一个，停了，请按二。即将开始哦，哦，不用太紧张，哦，好好思考，哦，不要动嘴巴。确定哦。嗯。哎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不停，错的，把你的遥控器放在椅子上，然后停。吃什么？用什么叶子养？遥控器，遥控器要拿过来。遥控器。没有拿遥控器，哎，遥控器，不拿遥控器。好，再来下一个，排队四点六三。无尾凤蝶可以用哪一种？无尾它。单圈鸡尾的叶子对不对？对啊。那你们这些人拿的是什么尾巴？玛丽心吗？玛丽心有图吧？它是什么别的会？什么来？
好，这一次的参加奖，我们准备了这一个纸模型，哈、哦，那你回去可以把它照着上面的，好，听我说好，照着上面的指示，然后把它做成一只，哈、哦，这个是你的分子造型，好、哦，加油！顺便讲一下，前五名会有这一本，哇。哦，大家有听过甲虫王国吗？有有没有？有的举手。哎呦，好，手放一下，加油。好了，准备，开始喽。剩下十七，加油。
十个。十个可以，对，很好。再来。确定了吗？好，哎，
好，来。这一题是说无法直接看到卵的形状，看到了，无法啊，卵鞘，卵鞘就是保护卵的一个外面的壳，对，无法，就是没有办法看到卵的形状，那你就要用淘汰的，那我不能再讲下去了。OK 了吗？可以改，可以改，没关系，再等一下。那我再提示点点好。其中呢，有两种，我们教室里面也常常看到啊，之前有两个，然后那个应该很容易看得到。另外二选一喽，可以了吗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慢慢来。Thank you.
电脑的知道。继续。敦美看敦美会是到第几？到第几？对。其他人也不知道第几呢？这个，这个的，看
看黄色的，看黄色吗？看黄色啊，他这没有就是看这个。这套是？没有，这边我只有补一只，因为它不够一只，就是那边的补过了。但是还是请他用。对啊。看这本书，我很喜欢。一二三五的，再剪完。十三二七。对，谢谢。四呢？那边还没过来。真的吗？好，应该还没。老师一起来拍，那个啊，高完了，一起来拍，对对对，太厉害了。老师戴口罩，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对，来讲话，对，面带，然后屏幕上的面带，非常好，有什么东西出来？这个，这个东西，好，看看准。镜头前面画过了，对。